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期节目。今天我们有一个特别的嘉宾，墨镜哥阿义，他制作了一部非常受欢迎的榴莲视频，但是自从去年发布以来，网友们一直在等待他的新作品。今天他将为我们分享过去1年他在做什么，以及为什么还没有新的榴莲视频。欢迎墨镜哥阿义，首先感谢你来到我们的节目，我们很想知道去年您在做什么呢？感谢邀请。去年我一直在忙于工作和学习，除了制作榴莲视频之外，我也在探索其他的创作领域，同时我也参加了一些培训课程和活动，提升了自己的技能和知识。听起来您非常忙碌，那么为什么还没有新的榴莲视频呢？确实，我一直在考虑新的创意和灵感，但是也面临着一些挑战。首先，我希望每个视频都能够超越前作，带来更好的观看体验和内容。其次，由于疫情和其他因素的影响，我也面临着一些时间和资源上的限制。我理解您的挑战和困难。那么您在探索其他创作领域时，有哪些收获和体会呢？我发现，不同的领域都可以互相启发和帮助。例如，学习摄影可以提升视频的拍摄技巧，学习音乐可以为视频增添更好的背景音乐。同时，我也更加深入地了解了榴莲这种水果，包括它的营养价值和不同品种的特点。听起来您在过去1年里收获颇丰，那么您未来有什么计划和目标呢？未来，我希望能够继续探索和尝试不同的创作领域，并为观众带来更好的内容和体验。同时，我也希望能够更多的与其他创作者合作，互相学习。听起来很棒。那么你有没有什么具体的计划，或者新的创意呢？是的，我正在计划一些新的榴莲视频，包括介绍不同品种的榴莲和与其他食材搭配的做法。同时，我也在思考如何更好地展示榴莲的美味和独特之处。听起来很期待。那么您对未来有什么展望和希望呢？我希望能够通过自己的创作，为更多的人展示榴莲的美味和价值，同时也希望能够通过自己的努力，让更多人了解榴莲这种神奇的水果，让更多人喜欢上榴莲。非常感谢您的分享和展望，我们期待您未来的创作和成就，谢谢。谢谢。